我们现在带大家来看，哇，昨天晚上我也好晚睡哦，因为在看呢这个我们这个群组里面啊，在讲说大甲妈这个回报的整个状况这样子。因为每一年哦，到了民生地下道这边啊，算是大甲妈呢最容易发生冲突抢救的一个地方，所以不论是庙方人员啦，或者是现场的这个警力啊，大家都不敢懈怠。昨天晚上呢，我们先来看一下，大概是凌晨的，应该说到今天啦，凌晨的1:52，其实銮轿呢比原定的时间晚到了6小时，但是尽管这么晚呢，镇澜宫董事长严清标他来看照片，亲自扛轿，所以呢，在整个过程当中非常的顺利，通过了民生地下道，你知道吗？谁敢来抢轿呢？所以今年没有发生以往的这个抢轿冲突。我相信严清标来应该也是想要啊亲自来震一震哈，希望整个顺利啊，不要再有以前那种抢轿的过冲突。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啊，600名警力站成一排，为什么呢？因为就是怕有冲突护驾。大甲妈经过所谓的一级战区。好，接下来我们透过我们的这个慧荣主播，好，还有我们的这个新闻团队拍下来昨天凌晨的画面，一起来感受一下。排水就排水。画面中可以看到人员指挥要让道，现场被人潮挤得水泄不通。大甲妈绕境在昨天深夜11点抵达一级战区彰化，叫人徘徊巡庙近2小时，让地方人士轮流扛轿，直到今天凌晨1:40才经过民生地下道。镇澜宫董事长严清标亲自扛轿下隧道，受到民众热情欢迎。哦，咱彰化人做热情啦吼，啊，会使讲为咱大家出发到今嘛吼，已经慢几啊点钟啊吼，啊所以。所以讲啊，会使讲咧，咱已经遮暗嘛吼，啊，大家会使讲咧，啊，这个真欢喜吼。大甲妈到彰化市，可能因为廉价关系过民生地下道时，整整延迟快7小时，堪称史上最晚的一次。而彰化警方从下午开始就严阵以待，部署600名警力。地方角头为了出头抢救，屡屡爆发肢体冲突，甚至形成抢救文化，就怕这种文化再上演。警方出动防暴避盾，维护治安。大甲妈已经2年经过彰化，都未发生抢救冲突情形。一路平顺到南瑶宫住驾后，今天将南下到嘉义新港奉天宫。好，绕境的第二天呢，队伍前的36执事除了帮妈祖的銮轿开路跟护卫，还有一些隐藏的任务，可以帮学子加持文昌笔，如果遇到丧家还要包轿避免冲煞。最近消息我们连线给主播何慧荣。好，主播跟观众，我们现在呢大甲妈绕境9天8夜的接力直播现在还在持续进行当中。今天出现一个特殊的景象，你可以看到中间全部都是准备要钻轿底的民众，然后呢36执事呢等于说是直接啊兵分左右两路呢在围着这个准备要钻轿底的民众走啊，这有点像是一种另类的加持。那怎么会发生这样子特殊的情况呢？主要的原因是因为在稍早的时候哦，这个有经过丧家，那经过丧家的话呢是避免有冲煞到，所以说呢36执事呢是立刻执行了他们的任务，就是包围整个的两散加銮轿哦，这个也是呢在整个绕境的过程当中比较特殊的一个遇到的情况。好，所以呢在稍早的情况呢，我们来听一下他们的说明。36执事的任务就是在我所谓的要讲的价钱的护卫，然后譬如说今天有遇到那个商家的时候，我们必须要护轿，我们会把轿子包住，然后俗称台语我们讲包轿，然后就是让妈祖婆顺利通过的这段路，这样子。听到呢，其实不管是经过商家的时候要做包围、包轿的这样子的举动之外呢，其实36执事他们平常也有一些隐藏特殊任务哦，就像是呢很多的民众啊，他们想要来帮自己的孩子或者是学生本身呢，希望课业能够呢更加的顺利，好，这些呢他们就会到文昌手的这个法器这边，希望帮忙自己的笔来。来加持一下。那稍早呢，主播也尝试了一下帮自己的笔加持，希望自己的论文可以写得顺利哦。那如果说呢，非常有兴趣的有观众朋友，也可以一起来体验看看。记得别忘了我们9天8夜的接力直播，锁定 YouTube 中天电视频道。别忘了帮我们把链接分享出去。以上现场掌握的最新情形，先把时间镜头转给棚内。
那今年呢，在起轿的时候啊，也有一位重量级的人物啊，特别引发了大家的关注，就是立法院长韩国瑜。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一次呢是大甲妈4月5号晚上11点子时准时起驾。立法院长韩国瑜呢，他也是首次的担任扶轿的任务。那么当然，扶轿就是关键了，站在 C 位跟董事长严清标一起扶轿，旁边的民众信徒呢拿着手机拍摄录影，一边大喊着院长好。其实这次啊，因为遇到了清明连假的关系，信徒好像增加了人数，更多了，超过200,000人次一起来参与现场啊，真的是挤得像是这个过年那种感觉一样哦，满满的人潮。前立委郭正亮就说，其实这一次有很多的巧合，也让韩国瑜成为级别最高的来宾，而且呢，韩国瑜似乎还跟严清标两个人撞衫哦。我们来听听亮哥说法。令我这个眼睛为之一亮的是，他跟严清标穿的衣服是一样的，你有发现？他是穿西装，然后两个人都是打蓝领带。嗯，讲好的吗？其实这个现场穿这样很热。对。那啊，因为严董要这样穿啊，所以韩国瑜就跟着穿啊。是。他们两个本来就很麻吉啦，说实在啦，而且因为这是台中的海线嘛，跟云林的海线是连在一起的。那张荣惠你也知道，韩国瑜他太太就是云林海线，所以他们本来就非常熟，本来就很熟了。对，那韩国瑜事实上在这里票也开得不错，是哦，所以我觉得这个就是又那当然那个韩国瑜现在又二度蜕变嘛，现在已经高登院长，对，那以院长之资回来，因为上次在这里那个是就是上次那个选举就2020啊。所以大家当然在地很多人都认识他，对啊，所以而且这一次我觉得，因为民进党啊，把严匡衡选举那个把严家实在是骂得太不像样，是，所以民进党来就有点尴尬。你们发现吗？那个蔡其昌来可是躲在旁边啊，那林佳龙是总统府秘书长，他以前也来过啊，对，他现在都不来了。就是很尴尬啦，你造了那么多谣，把严家说成什么？是，那结果你林静怡还不是选输严宽衡，就大家的眼睛还是雪亮的。对，所以我是觉得就有这样的一个凑巧的因素啦，结果韩国瑜就成为来的贵宾里面最高级别。对，那刚好卢秀燕又不在，出访去新加坡。对啊，对，所以本来就想说，哎，可能会有。林佳龙是总统府秘书长，啊，卢秀燕是当地市长，然后韩国瑜是院长，对，啊，那结果只有韩国瑜到，对，而且那韩国瑜又是跟严家最熟的，是，所以因为严清标跟严宽我也认识了，他们是很热情的，这个家庭啊，他们一定会让韩国瑜这个宾至如归的感觉了，啊，那事实上当地本来就支持他很多了，所以就产生了这样的一个局。我觉得韩国瑜当院长之后，很努力在慢慢调整人设。哦，他越来越觉得他代表国家嘛，是立法院长要有一定的稳重，然后一定的分量，所以表示他也是非常看重，他就特别他很认真啊，很认真在调整他的角色，是，而且到目前为止是蛮成功。好，韩国瑜很认真在调整，然后绿营也很认真的一直在找韩国瑜的麻烦，您有觉得吗？有的话帮我加一，在聊天室，你觉得没有的话帮我减一。泽文为什么会这样说呢？来，我们来看一下韩国瑜发的脸书。清明的时候大家发脸书嘛，慎终追远。那韩国瑜发这个脸书说，清明扫墓祭祖在我国已有千年历史，然后免得怀德免故，慎终追远是我们刻印在传统里对先辈静思以及对生命的仰望，然后附上了这张照片。你看起来就是很正常的一篇这个文章嘛，告诉大家慎终追远啊，清明到了啊，扫墓祭祖。但是看在绿营的眼里，哇，不得了了，绿营怎么大做文章呢？来，义真带大家看下去。现在我们先来看一下吴思瑶，他发文他说，希望韩知道台湾主流民意
而非跟着马英九一样强大中国思想。在台湾发生灾难时，韩国瑜这样的写法有点伤及台湾人民情感。我是不知道这篇文跟台湾发生灾难有什么连结了。好了，既然吴思瑶这样想嘛，好，来，民进党立委徐志杰他说，韩国瑜啊自损国格啊，愧于五院院长的头衔，希望韩修改贴文，避免附和中共的意中外宣。好，那王宏威认为呢，他说如果民进党只能在贴文上抓韩国瑜的小辫子，很悲哀，蛮可怜。我只有两个字送给他：无聊。拿清明节做政治操作，民进党是不扫墓了吗？好，学者怎么看呢？我们来看一下施正峰教授。他说啊，台湾除了四百年汉人移来台湾之外，千年历史还太少。春秋战国难道都切断了吗？血缘、历史、地理、文化这些东西都是没法切割。但偏偏我们就看到了，民进党就是要政治操作啊，把一个简单的清明扫墓、慎终追远，变成一个好像怎么样蓝绿题吗？好，我们来看所有的事情被政治化，但是。这次的大甲妈，前立法院副院长蔡其昌是三年来第一位打破绿营僵局表态到镇南宫参拜的民进党政治人物。这是代表什么意思呢？时事评论员黄阳明就分析，他说民进党的脑袋要清楚一点，这一次的立委选举大败就是因为他们把这个神佛宗庙政治化了。过去民进党跟正蓝宫的互动，比如说蔡英文总统，这个赖清德在行政院长任内的时候，都是去啊，都是到这个大甲妈的绕境啊，或相关的这些宗教活动的时候都会参与的。可是呢，就在严宽恒参选台中第二选区补选那一次，把严家打到这个稀里哗啦的，连什么二十几年前什么什么家里外佣什么什么事情，全部通通把它扯出来之后。从那一年开始，蔡英文不再去了，没错，蔡英文不再去了，赖清德也不再去了，那每次讲到这个东西，然后他们就说，他们就是什么行程安排啦，或什么样的问题，其实当然我们都很清楚，这就是单纯因为政治的因素，他们不想跟严家扯上关系，于是呢，民进党就很有计划性的去扶植所谓的另外一个妈祖。他们就全部把重心放在另外，这样我就有可以跟大家交代说，我还是遵从妈祖信仰，但是我遵从的是所谓的白沙屯妈祖，以及之前其实在上一任的时候呢，这个蔡英文非常积极的去拉拢所谓的北港妈祖，北港朝天宫当时他们的这个整个家那个蔡家是也都是非常挺这个蔡英文的。可是这样子到底是好还是不好？我觉得从这一次的台中立委选举可以看出端倪。你可以从台中的立委选举，大家发现，当你把台中的一个很重要的宗教信仰当作是这个边缘化，那其实台中的这些选民他们会知道说，您卡扎拢会来，今嘛拢无来啊，啊今嘛是安怎？看虽小，咱台中人心，这个会有，你看虽小台中的妈祖，就等于是看虽小台中人嘛。所以蔡其昌还是得去，我是觉得绿营脑袋要清楚一点啦，在这一次台中会大败的主因。不就是因为你们把神佛或者说把这些神明啊宗教啊给政治化嘛，给蓝绿化嘛，非绿的你们就不去参与。我觉得这个反而是把这个选民的这个智商给弱智化了，因为选民都看得很清楚啦，那个神佛不会分什么蓝绿，妈祖又不会说蓝的才保佑，绿的就不保佑这样子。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我吃了两三天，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睡得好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因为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才让我认识到克斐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相当强大。你知道吗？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称它是神仙的礼物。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克斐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选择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健康没负担。每日克斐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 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